是布鲁斯，今天要开箱的是这个机械结构哆啦 A 梦的模型。哆啦 A 梦为1962年12月由藤子不二雄创作的漫画作品。因为当时4年级小学生平均身高为129.3公分，所以哆啦 A 梦的各种设定跟1293脱离不了关系。背景设定，他出生于2112年9月3日，体重129.3公斤，身高129.3公分，头为129.3公分，胸为129.3公分，腰为129.3公分，臀为129.3公分，坐高100公分，所以脚长29.3公分，功率129.3马力，见到老鼠惊吓跳起来的高度129.3公分，见到老鼠的逃跑时速129.3公里。哆啦 A 梦机械的构造最早出现在动画，是2012年哆啦 A 梦诞生。当然，机械结构的设计和模型有些不同。看过哆啦 A 梦的人应该知道，哆啦 A 梦原本并不是蓝色，是淡黄色，蓝色是它的底色，在制造过程组装后才上色的。因为某种事故，哆啦 A 梦在生产的过程中被电流电到，然后从工厂高处掉落下来，所以才变成哆啦 A 梦版的大雄。所幸被婴儿时期的世修相中，才能顺利离开机器人学校。正常饼的哆啦 A 梦都直接当正常饼贩售。因为女友哆啦咪子的缘故，他迷上了名叫铜锣烧的点心。然后因为世修的操作失误，哆啦 A 梦的耳朵被机器老鼠咬掉了，以至于他开始害怕老鼠这种生物。因为治疗受损耳朵时被两光的机器人医生全部清除掉，导致被哆啦咪子笑到伤心欲绝。为了要提振精神，错将悲剧之源当元气之源喝，结果哭了3天3夜后，不止从黄色掉色成蓝色，声音从清亮变成沙哑了。这就是哆啦 A 梦为什么是没耳朵的蓝色机器猫。介绍完哆啦 A 梦，准备开箱咯。在开箱前先浏览一下外盒。接下来就开箱看看内容物。最上面放的是组装说明书。这一页全都是彩色的，但是从组装的步骤看来，这一页应该是第2页才对。翻过来看看，正面果然是第1页，但是这页都是黑白的。说明书看完了，可以看看零件有什么。这是蓝色透明的哆啦 A 梦外壳，是可以看哆啦 A 梦的机械结构。然后这是不透明的外壳，两边有什么不一样？不透明这边多了做织用的零件。银色和金色这个应该都是机械结构用的零件。这边大部分都是外观用的零件，其他都是内装零件。接下来就把外袋拆开。拆开外袋后，接下来要准备组装。组装前要先把零件拆下来。零件就按照颜色区分开来，大致上就分成7份，开始组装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机械结构部分依头、身、脚、手个别组装好了。这模型的设计，即使不用组装外壳，也能直接组装机械结构的部分。先组装机械结构部分。我来组成头部，让我组成腿部，让我组成手部，
这样子机械结构的哆啦 A 梦就组装完毕了。接下来就开始装上外壳，在那之前要先把头跟手分离。先从身体的外壳开始组装。这是哆啦 A 梦脖子上的铃铛，在设定上可以用来呼叫的猫咪。忘记先装上百宝袋。再来要组装脚底的部分。脚底的部分比较麻烦的是，不好分辨前后。这样脚底就组装完毕了。然后是头部的部分。先把脸装上去好了。装不上去。发现凹进去的部分有分大小，这样就知道装不进去的原因了。头部就组装完毕了，再来就把头和身体组装起来。组装手臂。元手组装好后，手臂就完成了。把右手和身体做一个结合。再来是左手的部分。左手组装完毕。左手和身体结合后，还剩下尾巴。后面这个洞是用来连接展示架，用不到就把它遮住。再来就是尾巴的部分。尾巴很简单，把红色的圆球装上去就好了。尾巴就这样组装好了，然后把尾巴装入哆啦 A 梦的屁股。设定上，哆啦 A 梦的尾巴是它的开关。漫画上曾经有过哆啦 A 梦拉尾巴可以隐形，这个设定应该后来取消掉了。透明版本组装后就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要组装一般版本，组装的步骤就和透明版本相同。组装完毕。发现水口没处理好，开箱完后再处理好了。
接下来要改成坐姿，因为不是可动模型，所以必须加装坐姿零件。拆完脚底后，然后装上坐姿零件。再把刚才拆下的脚底装上去。组装完毕就大功告成了。当然，我个人觉得展示机械结构果然还是要用透明壳，用一般的壳真的有点浪费机械结构的设计。开箱就在此告一段落，谢谢收看。